一个人打呵欠就会影响身边一群人打呵欠，所以打呵欠会传染。研究表明50%的人在看到或是听到身旁的人打呵欠的时候，自己呢也会产生打呵欠的冲动。美国心理学家马丁呢做了一个实验，说咱们大脑当中有个镜像神经元系统，它是负责控制模仿系统的。而打呵欠会传染呢，就是我们在接收到一些信号之后呢，可能会产生这样的一个模仿的动作，就像照镜子一样，你也会去模仿相关的动作。